我叫韩志宇，和很多人一样，过着朝九晚五的生活。我在一家口腔门诊部上班，我发自内心的喜欢这份工作，专业、温暖和活力是我们工作的常态。我们的医疗团队超给力。但这并不是我的全部。我有一个梦想，我想把我每天的工作和生活写进歌里，我也希望我的歌能被全世界所听到。我的梦想是使青年学生在大学受到良好的教育，得到很好的锻炼，使他们能够顺利地成长为对国家对社会有用的人才。我当教练以后，我希望我的运动员能在这世界最高领域上拿世界冠军，拿奥运冠军。我的梦想就是开一家书店或者是一间书屋，可以整日与书为伴，同时还可以汇聚爱书的朋友。对，我想用自己的所学去更能帮助一些可能不能被世界上大多数人所看到的那个弱小的但其实是更需要帮助的群体。想成为舞蹈家。我想当一名画家。是白敬亭，祝2021牛津中国论坛圆满成功。本次论坛主题为今日青年，明日世界，3月19至22日，一起期待当代青年之声。
置身时代茫茫的巨轮，你知道青春的光影转瞬即逝，所以你奋不顾身追逐藏在心里的白日梦，希望留下存在的印记。但焦虑的孤独不曾离开，白天你是时代恩宠的后浪，夜晚卸下战衣，疲惫悄悄潜进心底，你我徘徊在困惑之中。但说实话，我们都想过放弃，但又无法安抚内心呐喊的声音。抬头仰望升起点点星光的夜晚，才发现我们真的热爱这个世界。纵使停下了脚步，希望从未走远。你曾感叹，我们的人生没有写好的剧本，我们敢于把自己摔破，又重新再站起来，并从未后悔走出的每一步。每个新鲜的伤痕组成真实的你我，即便泪水模糊了双眼，我们依旧用好奇的触角感受着时代的变幻，以平凡的双手拥抱非凡的青春。我们不断从零开始，标新立异，不随大流，学习的同时也不忘挑战，为无解的现实寻找天马行空的答案，用手中的黑笔画出五彩斑斓。我们希望可以从有限的今日飞向无限的明天。前路漫漫，但当我们举起火炬，手中的光便是时代。我是大学生梁浩哲。2021牛津中国论坛，等你就位。直播间的观众朋友们，尊敬的各位嘉宾，大家早上、中午、晚上好，欢迎来到牛津中国论坛2021的直播现场。我是本次开幕式的主持人王一卓，也是牛津大学哈特福德学院的一名大二学生。在论坛开始前，请允许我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论坛的概况。牛津中国论坛成立于2013年，是牛津大学官方注册认证的学生学术组织，如今已发展成全英规模最大、最为严谨学术的中国论坛之一。除了一年一度的主题峰会外，牛津中国论坛已发展出包括讲座、电影放映、报刊、访问等线下定期活动和线上交流平台。作为海外最具影响力的中国论坛之一，牛津中国论坛致力于汇集中国话题的领域专家，与来自英国各地的中外学生们共同对变化中的中国进行深度的探讨。在往届论坛中，我们曾有幸邀请到澳大利亚前总理陆克文、英国驻中国前大使韩奎发爵士、上影集团董事长王健儿、西方新一代中国抗战史研究权威牛津大学教授 Rana Mitter、 真格基金创始人徐小平、导演谢飞、作家严歌苓、艺术家寻碧、艺术家金星、导演文牧野、大疆创新科技集团董事长李泽湘在内的超过100位嘉宾。今年因为疫情的原因，我们第一次尝试线上的形式。虽然我们无法在线下见面，但我们相信网络空间为论坛的传播和影响力会带来更多的可能性。我们可以打破地域的限制，将真诚、理性、有价值的讨论带给更多的观众，也将立足于牛津，向世界传播属于我们的中国声音。本届论坛主题为今日青年，明日世界。
由牛津中国论坛组委会和抖音公开课联合发起，包含五大板块：文化、青年与国际事务、科技、喜剧和女性主义。同时，我们还设立了特别研讨会活动模式，包括内卷研讨会和饭圈研讨会，旨在探索讨论最新、最前沿的话题现象和青年声音。每一场活动的讨论议题、参与嘉宾和讨论方式都将创新性地围绕青年元素，争取打造一届年轻人喜欢、认同和真正受益的学术论坛。论坛将持续4天，从今天开始到22号。详细的日程和收看方式，您可以通过微信公众号 OCF 论坛以及 Facebook Oxford China Forum 查看。作为一个非盈利的学生组织，牛津中国论坛每一年的成功都离不开赞助商的倾力支持。在这里，我想代表组委会对大会联合发起方抖音公开课、大会官方战略合作伙伴 Wall Street Tequila、 大会官方合作伙伴北京卓越口腔圣玛丽私人财富管理、大会官方教育合作伙伴博雅小学堂以及大会赞助商博研馆表达最诚挚的感谢。最后，我想代表组委会对于牛津中国论坛的50余名组委表达由衷的感谢。在为期数月的论坛筹备期，各位在嘉宾邀请、宣传事项、后勤工作中做出了无私的奉献，没有你们的付出，就没有今日的论坛。我也非常荣幸能够和有史以来背景最多元的一届组委会一起工作，未来我们也期待更多优秀的中国青年加入我们，共同探讨有价值的中国问题。接下来有请论坛首席嘉宾、第8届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先生做开幕演讲，有请。 Ladies and gentlemen, dear global young leaders, I'd like to say that I'm feeling hopeful and inspired as I address you here today at the Oxford China Forum 2021. As you are fully aware, Oxford University is one of the top universities around the world, and I am happy to be a part of this leading forum connecting young people and global leaders around the most essential issues all of us are facing today. I wish that the next 2 days will create space for many fruitful discussions among you and global heads, which can eventually translate themselves into concrete actions and solutions. Let me start by addressing what is on all of our minds. 2020 has indeed been a very difficult year. And the new year continues to be challenging, already nearing the end of its first quarter. The COVID-19 pandemic hit the global community unexpectedly hard. It magnified existing challenges such as climate change, gender inequality, education disparities, humanitarian crises, widening poverty gaps, and strengthening authoritarian regimes. But it also hit us on a very personal level as well. It has caused unimaginable effects to all our lives, families, studies, relationships, and lifestyles. As a result, today, we are faced with multiple tragic calamities. There are more refugees than ever. The gender gap is growing. Extremism is spreading. And steps made to end global poverty are being hindered. Despite these great challenges and general uncertainty, you have an incredible opportunity to help construct a brighter future for yourselves, for your communities, countries, and for the earth. This may seem and sound like an enormous task, but it is not impossible to achieve if we work together and act in unity. Solidarity, empathy, and cooperation are the foundations on which societies can thrive.
especially in times of crisis, global leaders must portray these values and work together in the common interest of all humanity. However, today we see global leaders who have lost their focus and who do not base their policies on inclusive human rights and global citizenship. We see leaders who are favoring personal interest and profit over the well-being and safety of their own people. To counteract damaging, unfair, and unsustainable policies, it is our responsibility to empower a generation of politicians who are passionate and compassionate global citizens and who are at work to leave no one behind. That is why, together with former OCEAN President Heinz Fischer, and I am co-chairing the Ban Ki-moon Center for Global Citizens located in Vienna, Austria. The center's work is guided by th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and the Paris Climate Change Agreement, and it aims to empower women and young people with global citizens' values. We are working with many countries around the globe, including China, and are happy to collaborate closely with Tsinghua University in Beijing and also newly launched Dewey Center on Global Citizen Programs. Global citizenship is first and foremost a mental framework. It serves as a compass in times of climate change, economic instability, social unrest, and political imbalance. It lets you be aware of systemic inequalities and unjust power relations. It lets you challenge the status quo. It urges you to help those who are most in need. If the global community can show courage and empathic leadership today, we will all benefit from it by being equipped with the tools to tackle equally grave challenges tomorrow. Dear students, during my 10 years as Secretary General of the United Nations, I was always guided by four principles: setting priorities, never giving up, focusing on the people, and standing up for those who are left behind. I'm still guided by these principles. I continue my work by advocating the mindset of global citizenship and the importance of multilateralism. Whatever successes or achievements that may be associated to my tenure, they are the outcome of joint efforts, not by me alone. No single person or country can do it alone without support. Without our collective efforts, we would not have achieved the adoption of the Paris Agreement on climate change. We would not have agreed on the 2030 Agenda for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These two frameworks now serve as blueprints for humankind's efforts towards the path to peace, prosperity, and to building sustainable societies, a greener economy, and empowering the most vulnerable. Today, progress is being made in many places, but overall, action to meet the goals is not yet advancing at the speed or scale required. We have less than 10 years left to achieve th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Last year, we entered the Decade of Action, which calls for accelerating sustainable solutions to all the world's biggest challenges. This means
that the engagement of young people like you is essential if we want this global roadmap to succeed by 2030. I understand that for many among you and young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issues such as climate change, political unrest, and global poverty feel too grand and too unapproachable. This is okay. This is normal. Anyone can feel lost and overwhelmed when faced with uncertainty. The important thing is to keep asking questions and carry a global citizen mindset. The theme of the Oxford China 2021 Forum, Today's Youth, Tomorrow's World, represents and addresses the urgency to integrate young leaders in important decision-making processes. This year, April, I will again have the honor to chair the Boao Forum in China. We will be strongly engaged in the still ongoing global challenges. The pandemic, climate change, and the globally widening disparity. But we are seeing encouraging signs of hope in the year 2021. Countries have learned to be better prepared for the second wave. Vaccines are well on their way to markets. Global leadership is coming back for a global response on the virus. Countries agreed to coordinate their macroeconomic policies to avoid the free fall into a Great Depression. Climate change and the SDGs remain high on the agenda of leaders. No crisis should be wasted. Looking ahead, we should review healthcare systems, economic and financial architectures, and the global governance structure. Unfortunately, this will not be the last pandemic. However, no future pandemic should hit us unprepared again. We have many reasons to be optimistic if we stand together as one, having learned the right lessons. We need a global response to the pandemic and a multilateral approach to its economic and social consequences, also involving the youth. That means for each of us to lend a helping hand when we can. I really count on young people to raise their voice, to press their leaders for action. It is you, young people, who are the key. You are the first generation that has only known a world impacted by the effects of global warming. Therefore, it is a role of my generation to give you the tools to achieve what we have failed at. Your curiosity, ambition, and determination, backed by financial and political support of global leaders, will provide huge strides for our future. If you are asking yourself, what can a student like me do to influence change? I am more than happy to share some words of wisdom with you. Firstly, you must always think globally. You must become global citizens with global visions and spread this mindset in your communities. The world we live in today has become one big family of nations. One country's problem becomes the whole world's problem. That is why it is important to address events through a global lens. Secondly, be passionate and compassionate too. It is crucial that
we not only fight for what is important to us, but also for what is right for those in need. The times we are in requires that we all work together for peace and the life of dignity for all. Lastly, be brave and lead progress. I truly believe young people have unlimited potential to change the future of our planet. Young global citizens are fundamental to implement the SDGs and the Paris Climate Agreement. We need to make sure the next generation of leaders are equipped with the values and toolkit of sustainability. We must acknowledge that it is unfair for the young and the poor to be the most impacted by global crises while they have the least part in creating them. Yet, your responsibility and your engagement and your vision will be crucial for what is to come ahead. Your participation in formal and informal areas is becoming more and more prominent every single day. You have already steered so much change. You are the digital generation taking every opportunity to connect and learn. Using the potential of social media and digital citizenship, the peaceful revolutions of youth activists have influenced governments and changed the discourse. Helping other people and protecting the planet is the core foundation of your generation. We see examples with Greta Thunberg and Fridays for Future, as well as poet Amanda Gorman, who are only some examples of how young people are calling out injustices. Dear students, you have several opportunities to do things differently than us and build back better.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must continue working to make our lives as sustainable as we can so the future generations can live in a prosperous world. I am thankful to all young representatives who joined here today and made the decisions to act. Your perspectives and actions are vital, and the future is in your hands. Be people of the world, champion progress, and do not forget to act with passion and compassion. I wish you all the best of luck for your studies and endeavors, and I hope that we can all look forward to meeting one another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感谢潘基文先生的精彩演讲。接下来有请牛津中国论坛2021主席梁浩哲致辞。尊敬的潘基文先生，尊敬的各位来宾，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牛津大学学生梁浩哲，也是2021第八届牛津中国论坛组委会的主席。我现在在英国牛津大学，很开心可以通过网络连线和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们欢聚一堂。我仅代表全体组委会成员，欢迎大家的到来。此时此刻我非常的激动，因为我等今天已经等了很久。2019年末疫情的爆发，2020年论坛的取消，至今为止牛津中国论坛已经阔别牛津长达2年了。我很感谢本届的合作伙伴、嘉宾老师和荧幕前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对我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关注。今天我们很自豪地宣布，经过了不懈的努力，牛津中国论坛回来了。在这样一个特殊的环境下，以这样一种陌生的形式和熟悉的大家相会，此情此景不免让人感慨万千。回看8年前第一届牛津中国论坛也是在这里开始的，一路走来，无论是我们的形式、内容、话题还是定位，
对我了许多的改变，不过唯一不变的是我们出发时的情怀。我们希望打造一个关怀现实的国际性交流平台。借乔布斯的话，人总是需要有点信仰的，也正是这个不变的信念支撑着我们走过众多变化的时刻。像去年面对疫情时将英国的论坛转移至上海落地，像从默默无闻到获得各界领军人物的支持，也正是这个不变的信念催生出今年焕然一新的论坛面貌。今日青年，明日世界，这次我们没有选择宏大的议题，也没有选择说教的形式，更没有选择高雅的格调。这次我们选择的是你我，是青年。我们希望可以和所有青年走得更近，打成一片，无论大家来自任何地方，任何背景，打造一件让年轻人真正认同、喜欢和受益的盛会，是我们全体组委会共同的使命。因为我们相信，青年是我们对世界的提问，也是未来给我们的回答。世界是属于年轻人的，而这些年轻人就是我们。说到我们这些年轻人所在的这个世界，如果我用一个词来概括，我认为变化就是最好不过的形容词。因为我常年在外求学，在家里陪亲人的时间很少，每次放假回家有机会和爷爷奶奶吃吃饭，他们总会很激动，很喜欢分享很多他们过去当年的一些故事。据他们所说，以前我们整条街只有一户人家是有电视的，一开电视，整条街的人无论在干些什么都会聚到一块儿，一起来看电视。这是他们和世界连接的方式。我还记得我第一次接触电脑的时候，应该是在幼儿园或者小学的时候，那时我们全家只有一台老式的台式电脑。那个时候我特别喜欢一套广州的本土剧，但那套剧播放的时间就很不凑巧，是在我上学的时候，所以我一般用电脑都是用来追剧的。但每一次电脑的启动都需要很长的时间，而且上网的速度也十分缓慢，看得断断续续的，每一次都需要双手合十去祈祷着下一秒它不会卡顿，让人很烦躁。但是在那个时候，我没有怎么会想到，在十几年后的今天，特别是在疫情的推动之下，我们生活、工作、社交的方方面面几乎都离不开电脑和互联网。就像我们本届组委会所有的工作其实都是线上进行的，大家都身处世界不同的地方，即便是现在负责论坛直播的团队也是遍布中英两地多个城市。这是我们和世界连接的方式。似乎变化从来没有停止过它的脚步，这不禁让我思考，也许变化本身它就是一种世界的常态。而且随着技术和信息传递速度的飞速发展，变化的频率也在逐步提高，这意味着我们大部分的问题都不会有一个固定的答案，也更不应该有一个固定的看法。世界不断地在挑战着曾经的自己，那些被认为天经地义的生活模式，那些从未被挑战过的学术范式，都在以前所未有的速度被推翻、被刷新。人都是惯性的动物，也许这样的变化会让我们很不安，但是我们需要清楚地意识到，在这样一个环境下，比起聪明，我们更需要反应和适应的能力，比起总结，我们更加需要探索和实践的精神。保持一个动态的思维，才能让我们更好地去捕捉和拥抱这个日新月异的时代。而年轻人正是天生的动态思维大师。我们入世未深，对世界的认识还没完全建立起来，就像一本只写了开头的小说，但篇后的留白才赋予了我们更多接受新想法和新元素的空间。我们生性叛逆，时刻对现状提出质疑和挑战，但这种柔中的热血不断提醒着我们反思，也指向世界更多的潜在的打开方式。年轻人看待世界方法并不完全依托于经验，而是跟随我们内心的声音。也许很多时候这会被称为异想天开，或者是过度理想化，但我相信这种凝聚勇气与想象的热情，曾经是也将会是人类社会在历经千年之后仍能保持活力继续前进的原动力。虽然我们这些年轻人被称为后浪，被称为幸福的一代，我们有很多前人都非常期待、非常渴望的资源和机会，但要使青年发出全部的光与热，除了专注这些优势以外，我觉得我们更不能忽略大家现在所面临的困境。每个青年天生都是一个冒险家、一个领袖、一个创造者，他们生来就是为了改变世界的。但许多人会在寻找改变世界的方向
或者追逐自己梦想的道路上迷失、放弃，因为这样的道路真的不好走。很多人会提出疑问， 是不是我们这些年轻人的心理素质就更加脆弱了呢？我想不是的，年轻人并不脆弱，年轻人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坚强，只是这个世界变得更加严峻了。人口的增长，生活水平的提高，使我们面临更加剧烈的竞争。国际化的进程也增加了不同文化之间的碰撞和交汇。过去发展遗留下的环境问题也成了我们这一辈急需解决的难题。我认为知识和信息是我们年轻人在这个越发困难的时代里最坚硬的铠甲和制胜的武器。而牛津中国论坛就是为了帮助我们这些青年的冒险家们披荆斩棘，探索并找到改变世界的方向。今年我们第一次尝试不再效仿以往把名人和专家带来牛津进行高深的学术讨论，相反我们希望借助牛津的平台把更多的学术以一种更加亲切易懂接地气的方式带出牛津。因为我们相信知识和信息不是一种特权，也更不应该成为一种特权。我们希望能让每一个青年无论生在何处，来自什么样的背景，都可以很轻松地加入最前沿的学术交流当中。他们不需要去到世界最高等的学府，也可以接触到这些资源，加入我们的家庭。因为我们相信让明天变得更好的，我们不需要一个人的成功，也不需要一批人的成功，而是需要全人类共同的努力和奋斗。所以把学术知识信息平民化，让学术破圈，对于我们而言意义非凡。今年为了让青年更好地了解自己，为了让更多的青年接触学术，为了让社会大众认识到我们的青年，我们为大家准备了五大板块和两个特别研讨会，分别是文化、女性主义、内卷、饭圈、青年与国际事务、科技和喜剧，为大家邀请到了超过30位世界顶级的各领域的专家和领军人物，带领大家从科技商业到思想文化，从理论学术到实施热点，从宏观世界到微观个人，以多元叙事的角度刻画时代背景下中国青年真实的形象，探寻今日的青年将会如何缔造明日的世界。最后我想说，年轻不只是一个年龄，更多是一种心态。向年轻人学习，拥抱热情，拥抱变化，时刻对世界抱以好奇。我们不应该让年龄妨碍我们追逐青春的心。同时年轻人的事也不仅仅只是年轻人的事，他们能为世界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未来，但我们也要为他们创造一个更好的现在。借本次论坛，我也希望向社会各界发出呼吁，希望大家可以多关注年轻人的声音，理解青年，相信青年，支持青年。也许他们没有办法解决我们今日所面临的难题，但他们能化解明日的危机。也许他们没有办法承担现实的厚重，但他们身上所象征的是希望的轻盈。也许他们在近十年里没有办法成为举足轻重的中流砥柱，但他们所代表的是十年之后一个世纪的光芒。衷心祝愿各位在为期4天的论坛里可以各有所得，各有所获。2021牛津中国论坛，今日青年，明日世界，欢迎您的到来，谢谢大家。感谢浩哲的演讲，那么本次论坛的开幕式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接下来请各位观看我们本次论坛第一个板块文化板块的直播，著名作家许知远先生、建筑师王树老师、国家一级戏曲演员王佩瑜老师、哈佛大学亚洲艺术史教授汪明安老师以及青年笛箫演奏家裘牛老师将一起探讨当下中国年轻人对于传统文化的看法。有请。
Thank you.
在 King College 看到了一个医学博物馆的时候，我彻底被震惊了。我震惊的首先是学者的严谨的治学，留下了那么多可贵的标本，但另外一方面我震惊的是，这么多的标本，好多来自中国。中国是龋齿和牙周病的发病的大国，所以我们走出国门的时候，当我们暴露的是这样的牙齿，我们的微笑是打折扣的。所以今天我想告诉大家的是，牙齿的疾病可以进入全身各个地方，我们预防全身的疾病要从牙齿开始。我们的微笑是可以改变的，也是可以训练的。我们用我们的微笑来彰显中国形象。白雁西风紫散，皂雕落日黄沙，这是秋日空旷荒凉的敦煌。殿前千顷谁种玉，座上六十天散花，这是冬日楼宇重重的故宫。故宫、敦煌以及国内的其他很多文化遗产，时至今日呢，都有着摄人心魄的魅力。到底是什么让中华文化有着它独特的价值？到底又是什么让它能够得以延续千年呢？而今天越来越多的年轻人爱上了古老的中华文化，古建筑旁多了汉服小姐姐们的倩影，朋友圈里多了一下雪故宫就变回了紫禁城这样的文案，电视上多了中国诗词大会、国家宝藏这样的综艺。究竟是什么因素让国潮得以在年轻人中盛行？同为东方文明，日韩文化在西方世界中比中国的文化要更广为流传。像在《花木兰》等西方电影当中，对中国的文化还存在一定的误解，这就是表明在外国对于中国的文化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刻板印象的。那作为新一代的年轻人，我们应该怎样克服这些刻板印象，更加好的推广
和传承中国的文化呢？在这个布满荆棘的时代，我们希望年轻人不要受困于内卷和九九六中，而可以从文化和艺术中获得希望和慰藉。本板块中，我们将邀请到文化圈的领军人物，带领我们探索中华文脉的过去、现在和未来。作为非常热爱中国文化的海外留学生，我们非常希望通过本次论坛能够让国人了解到我们中国文化的美，能够让海外的朋友消除偏见，一起来感受我们熠熠生辉的中华文脉。好的，那么各位老师、各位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欢迎来到2021年牛津中国论坛的第一个板块——文化板块。我是牛津大学本科人类科学专业的吴韵芝，也是今天的主持人之一，请各位多多指教。我是另一位主持人范希林，现在就读于牛津大学政治经济哲学专业，我会负责主持之后的圆桌环节。那相信很多人刚刚看完我们精彩的开幕式，都知道我们论坛的主题是今日青年，明日世界。那我们文化板块呢，今年也有自己的一个主题，叫做人间流转，汉唐犹在。那在这个板块当中，我们希望探讨一下近年来年轻人对中国文化的看法和态度。那随着这几十年来经济的进步，蓬勃的旅游业让我们能够到更多如故宫和敦煌等历史古迹，兴旺的娱乐业让我们接触到了更多国风的古装剧和综艺，兴盛的互联网媒体也让更多年轻人得以分享和推动国潮的兴起。今天呢，我们有幸请到几位文化圈的领军人物来跟我们一起分享他们对中国文化的价值和传播的见解和看法。那几位嘉宾当中呢，有刚刚在吐槽大会的舞台上大放异彩的著名作家十三幺主持人许知远先生，有对中国建筑美学也有对中国建筑美学有着独到的理解，获得过建筑界诺贝尔奖、普利兹克奖的建筑家王树老师。哎，大家好。有曾多次上过春晚，有着当今中国第一女老生称号，致力于在年轻人群体中普及戏曲文化的国家一级演员王佩瑜老师。大家好。有美国哈佛大学艺术史与建筑史系洛克菲勒亚洲艺术史专席终身教授，哈佛大学中国艺术实验室创始人汪跃进老师。大家好。以及致力于运用自己的音乐才能为各大热门古风电视剧配音乐的独立音乐人青年笛箫演奏家乔牛老师。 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那今天呢，他们将各自从自己的专业领域出发，来跟我们分享自己对当今社会中文化的价值传播以及传承的理解。我们今天的论坛呢，将会分为两个部分来进行。第一个环节中，每位嘉宾将会以演讲或者表演的形式来阐述自己对中国文化的理解。第二个环节呢，就是大家期待已久的嘉宾圆桌讨论环节。在这个环节中，各位老师们将围绕主持人抛出的问题进行陈述与讨论。那我们就话不多说，直接进入第一个环节，把舞台交给老师们。首先，让我们有请许知远老师。谢谢主持人呢。其实第一个讲话的应该是王树老师，我觉得王树老师是真正对中国传统和现代的变迁有非常深入理解的一位先生，还帮我王佩瑜老师啊，我就勉强第一个讲。
谢谢邀请。然后因为我这代人，我大概1970年代末出生的这代人，我们这代人出生的过程之中，其实就是一个某种意义上传统中断的一个年代。然后当我们说起传统的时候，其实我们这代人是普遍缺乏兴趣的。在70年代末开始，中国开始一个改革开放的一个新的历史进程。而在开放过程之中，我们一心渴望的是，其实不是中国的传统，而是去拥抱世界正在发生什么，尤其是西方世界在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觉得那时候我个人包括我们这代人普遍是我们想逃离自己传统的命运，因为传统意味着某种停滞，意味着某种封闭，意味着某种对个人的不够尊重，意味着某种匮乏，是一心想逃离。然后真正对那时候我们想去巴黎，想去纽约，想去牛津，想去各种地方，反而对自己的故土的发生的一切过去都没有什么太多的兴趣。我在30岁的时候还写过一本书，叫《祖国的陌生人》，就是我发现我在长到30岁之后，我仍然对自己的国家所知甚少。我觉得这种重新的回归是应该是30几岁以后才发生的事情。这个东西有很多重的原因，我觉得一重的原因是随着年龄的成长，你意识到你在自己的土地上所经的一切，这些信息被你自己内心人为的压制了，因为你一心要去拥抱一个另一种话语系统，这话语系统主要是西方带来的，我觉得你内心会有小小的一个逆反，包括是一种当你跟整个世界接触越多的时候，中国迅速融入全球化的时候，你会对自己的身份产生困惑，就 Who I am， 我到底是谁？然后你这时候你意识到你对自己的历史、自己的文化所知甚少。我觉得另一重原因也跟我觉得可能或许也是跟所有的社会转型中的一种新产生的一种新的虚荣有关系，因为中国开始迅速崛起，在2000年之后，它开始在世界舞台上扮演更重要的一个角色，它从封闭到开放，所以这个时候。包括在西方的媒体不同的地方开始谈论中国更多，然后这时候你会某种意义上也被一种虚荣驱动，然后在这样的一个新的叙事之中，你到底你作为一个中国人或一个中国知识分子一个中国作家，你到底意味着什么，它是一种新的追问，所以它也迫使你对中国的传统和中国的文化产生新的兴趣。然后在过去的10年里面，好像是更年轻一代，他们跟我们这代70后可能更不太一样，他们的记忆是跟中国传统中那种封闭或者说那种匮乏受困这种记忆对他们是很少，他们看到的是一个更繁荣更强大然后在很多地方更丰富的一个中国，然后他们对这个中国产生一种新的自信。其实对我来说，王树老师可能经历的更多了，其实我们经历了好几个不同的中国，就是经历的可能有2-3个不同的中国，这那个不同的时代的中国会呈现不同的面貌，所以对我来说是几个不同的重叠的中国在一起。如果在80年代，我在上小学的时代，我们对中国传统是一个充满批判的态度，觉得那些文化束缚了我们的所有社会的所有的发展。我们所有人都会这一两代人都想不到，在30年之后会有一次汉服的回潮，会有一次对中国传统文化这么强烈的兴趣。但我们静下心来也会理解这种变化，因为每一代人都会对善的人产生逆反。我记得非常，这在全球历史上都经常都不断的重演。我记得在明治维新的第一代人的时候，明治维新的第一代人是热烈的拥抱美国，拥抱西方，他们要富国强兵，要开化文明。然后到了1880年、90年代那一代的日本兴起的时候，他们要寻找日本到底意味着什么。所以我们现在包括中国人会使用的国粹这些词汇都是当年从日本明治维新时代产生的，实际上是等于是1880年代那一代人知识分子文人也好，他们对上一代明治维新开化那代人的逆反，就他们觉得他们太过分的去拥抱西方。那我们新一代人到底意味着什么呢？我新的身份到底是什么呢？他们要寻找什么是日本，什么日本的特色。所以后来我们看到的日本这些作家，从德富苏丰开始，或者到写了日本的艺术文化那位冈仓天心开始，他们就在重新寻找这样的一个日本意味着什么的过程。所以我觉得中国也在发生这样的一个很大的历史情绪的一个转变。
我们从80年代、90年代对于各种西方事物、世界事物的那种，我觉得是强烈的那种渴望，到转回去寻求中国意味着什么，然后包括被我们长期忽略的中国的艺术家、思想家，他们哲学家，他们被重新浮出水面，他们不仅是表面上时尚的，它也是一种更深入的内在的思想上的感受。所以这种表现，这种过程是我觉得是在不同国家中都会经常出现那种摇摆的过程。但这个过程中，可能我觉得对我个人来讲，如何能保持一种平衡，既寻找我们自身的文化自信，同时对世界保持某种强烈的开放性。因为如果没有真正的开放性，我们对自我的寻找经常会陷入某种闭塞，或者陷入一种某种自我的一种自我的那种怎么说，你甚至可以说自我的内卷似的这种需求。但如果你没有对自我文化的某种自信和一种确信，你也容易变成一种对外部世界的一种盲目的追随。所以这两种平衡关系如何的维持，我觉得是现在此刻非常重要的一个挑战。我觉得包括年轻一代，我觉得当我们谈到开放的时候，过去可能前一两代人是对外部世界的开放，一心想学到外部世界，但同时然后我们忽略了对自己过去的开放，对自己历史的开放，对自己未来的开放。我想当我们这代人都会觉得我们喜欢19世纪、20世纪初的法国文学的传统也好，或者是之前的法国的这种艺术传统也好，我们对他们的开放，但我们有没有对我们的明代开放，有没有对我们的宋代开放，有没有对我们的唐代开放，他们都是我们人类遗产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我们都要同时开放才能够变得非常的有意思，才是使我们的文化生活变得非常之丰沛。同样的，对于此刻的年轻人，我觉得当我们发现了中国过去的美好，或者也会展望憧憬中国未来的美好的同时，我们也意识到在世界上不同其他的国家，他们都有其灿烂的时刻、伟大的时刻，他们都值得我们学习。我觉得当我们更充分的去拥抱世界的时候，我们自身的传统才会变得更加清晰和坚实。而且当我们更对自己的传统保持一种按钱穆的说法就是一种温情，一种对历史的温情和敬意的时候，我们也更容易理解其他文化的历史，其他国家其他文明的不同文化。我觉得这种平衡感，我觉得可能是未来最重要的一个挑战。我觉得这也是我人生中很重要的一个道路。就像我在39岁的时候，我重新发现了林语堂。林语堂在1938年写了《My Country and My People》。他在英文世界用一本书，在中国最危机的时刻写了他对于中华文化的看法，中国人的看法。那本书我觉得对当时的中国有非常重要的一个影响，这个影响一直到延续到此刻。我觉得如何在那样的一个危机情况认识自己的文化，而我们现在不处于这种危机之中，我们处在一种新的一种成长、一种扩张之中。在此刻，我觉得要产生一种新的清醒，这种清醒是意识到我们人类经验是共通的，每一个文明的经验，它并非没有，它有它的独特性，但并不是唯一的独特性，每种文明都有它的独特性。所以此刻我最强的感受，如果你一定问对年轻一代的感受，是我们以更开放的心态，然后一种，因为只有一种对自己文化非常自信的状态，你才能对其他文化保持开放，而且只有你耐心的去倾听他人的声音之后，你才会更清晰的辨析自己的声音。我先说这么多行吗？谢谢许志远老师的精彩分享。然后就是我们真的是从许老师这边学到了非常多，就是我们作为年轻人应该怎么样，就是还是看待自己的祖国的文化吧。那我们下面呢是要有请王佩瑜老师来给我们讲一讲，就是他对于中国文化的一个见解。对，有请。谢谢。都能听到哈。那个刚才许志远老师讲的我觉得特别有共鸣。首先就是说到我们曾经都年少，然后要逃离自己的文化，逃离自己的故土，
逃离自己的家庭，甚至是就想到离家远一点的地方去求学，去结交新的世界和朋友。然后到了三十岁以后，就开始突然莫名其妙的想家，嗯，喜欢家乡的美食，家乡的文化，嗯，这个过程其实我自己也是一直在经历吧。那刚才许志远老师说，我们都是属于七零以后的末比较尾的，许志远老师是76年生人啊，那差不多我们是同龄人，我78。嗯，今天这个我想跟大家聊的这个话题呢，其实我们因为受时间的限制，大概5到10分钟，所以也没有办法特别多的去展开。然后我想我要聊的呢，主要是两个角度，一个呢就是我们大概讲一下京剧的这个文化价值，那第二点呢就讲关于当代化的传播和推广这个话题。那关于京剧的文化价值呢，其实整个我们从行业内到行业外，大家对于京剧这件事情一提，首先就讲到京剧是国粹啊，是国剧。那真正今天的人对于京剧作为一个戏曲剧种，作为一个表演艺术有多少认识，甚至是系统的认识，很难讲。那所以呢，我们就需要不断的去让大家认知它，进而发现它的这个美好。嗯，因为这个命题比较大，所以我就想呢，就大概从它的一个发展的脉络来讲一个道理，就是它曾经，京剧曾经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一个事物。中国的戏曲剧种大概有300多个，那从这个大家已知的或者是能够被流传的一直到现在还能够活着的戏曲剧种，其实也可能已经没有这么多了啊。所以呢，这个京剧呢是从19世纪中叶以来吧，一直到现在，其实京剧就是我们中国文化传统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表征之一。一讲到京剧啊，一讲到中国，你可能能够想到的，在世界范畴里面，文化范畴里面想到的就是京剧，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特色的一个文化。那其实，在京剧艺术出现的时候，中国的戏曲已经存在700-800年了，所以京剧在戏曲剧种相比来说呢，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年轻的剧种。嗯，但京剧的出现，它是标志着中国的戏曲文化进入了一个全新的阶段。啊，这一点是业内外共识。虽然很多人对这个事情是没有那么了解的，但是我们必须要知道，京剧形成以前已经有很多非常优秀的剧种存在了。最著名的就是大家知道的昆曲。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一个重要的事件很多人也都知道，就是著名的徽班进京。徽班进京呢是乾隆55年，也就是我们所有的文献资料都是显示1790年，乾隆55年啊，这个4个戏班啊，分别是三庆、四喜、春台、和春这4个戏班到北京去。那当然，这件事情呢，是作为我们业内共识的，是叫做皮黄纪元之年，因为大家已经无法考据京剧到底是哪一年形成的，但是四大徽班进京这件事情是后来京剧形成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时间节点，就这一年非常非常重要，所有的文献上都是有记录的。当然也有另外一个说法是说乾隆25年，这两个年份的这个争议的后来是被我们业内的专家进行了考据以及论证，就是现在定在1790年是乾隆55年。那这个事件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件。那当然京剧后来形成是大概是在道光年间，也就是徽班进京以后差不多60年左右才真正意义上的形成了京剧这个剧种。那么也就在这个60年的过程当中，大家可想而知，它从一个完全新生的事物变成了后来几乎一统天下这样一个新生的事物，其实是一个极其流行的一个文化了当时。嗯，
此前呢，我们大家知道这个京剧之前的这个昆曲已经有几百年历史了，而昆曲代表的这个文人雅士的这种美学趣味已经具有了非常非常广泛的群众基础啊，这点恐怕很多人都不是特别特别了解，所以在这里要跟大家稍作介绍。那么除了当时除了昆曲以外，其他所有的剧戏通通叫地方戏啊，也叫乱弹，就只有昆曲是有文化的文人雅士知识分子阶层欣赏的来的，那它已经形成了很多的年数，而且不管从表演体系，从文学剧本，从各个方面来讲，它已经非常非常完美，而且表演体系是非常完善的。那这个以昆曲为主要的这个文化秩序的这个生态，在京剧这件事情出现以后，它就被解体了。像这个事情，当然昆曲大家知道现在还依然存在，而且昆曲活得非常好，还有很多很多的昆曲的当代艺术家，年轻的艺术家都在演昆曲、学昆曲、传播昆曲啊，并不是说当时京剧就替代了昆曲，只是说那个时候的京剧艺术受到了昆曲的滋养，而后又能反过来让更多人欣赏和感受昆曲的魅力。这个是当时从那个角度来讲，京剧的发展在一定程度上是缩小了雅俗之间的美学距离，这件事情非常重要。而经由这种特殊的方式和途径，也改变了中国的文化传统。所以大家首先讲到京剧的文化价值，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必须要说的，就是它曾经是那么的让人瞧不上，曾经是那么的通俗，曾经是那么的被知识分子阶层所可能有点那个啊鄙视啊，或者是觉得这个东西不伦不类，四不像，啥也不是，然后这儿来一点那儿来一点，没想到最后集大成就成了一个新的剧种。所以这个事情拿到今天来说，它依然是值得借鉴的啊。所以从文化的价值上来说呢，我觉得首先这个故事是要跟大家来做一个小小的介绍了。那当然这个从表演体系上的这个价值当然更多了，我们因为受时间的关系也不可能在这里跟大家做很详细的介绍。那么第二呢，就是我想聊一下关于我们所做的京剧艺术当代化的推广跟传播这件事情。跟大家说一个事儿，就昨天我正好是出差去北京啊，拍摄了一个新的节目，这个节目呢是在梅兰芳先生的纪念馆里面取景拍摄的。那当然这个主要是说这个梅兰芳先生在建国以后的一些这个编排的新剧目等等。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其实在那个梅先生那故居的空间里面又跟大师有一些隔空的对话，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我想到了，因为关于其实梅兰芳先生的故事非常非常多，因为梅先生所有的重大事件都是被文字记录下来的啊，那个是非常有代表性的。那我呢就想聊聊什么呢，就是当年梅兰芳先生第一次出访美国去演出，代表中国，代表中国的戏曲艺术，甚至代表中国的文化去到美国去演出。今天大家回头说梅先生当时访美这件事情是多么多么的辉煌，多么多么的非常非常的了不起。但其实我们在翻阅了解梅兰芳先生这段历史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其实梅先生的这次出访是非常的不容易的。但是因为梅先生当时已经在国内在京剧界有非常重的地位，所以在那个时候呢有很多的人帮他，包括国内的这个商界的政界的知识分子文人，很多很多人帮他，其实并不只是说帮助梅兰芳先生，而是帮助中国文化能够走出国门。所以在那样的一个漫长的大概经历了七八年的一个准备期，以齐如山先生为代表的梅兰芳的这个团队吧，做了很多很多当时我们所谓说这个京剧艺术的普及工作。今天讲普及工作，那个时候就可能也不是这么去描述的。那个因为美国人对
对中国的文化不了解，那所以呢，这个梅先生团队就想，我们应该如何用世界的方式去传播中国的戏曲艺术啊？那就想了，就集合了所有当时最有这个最有社会知名度的、最有各方面权威的专业人士，包括说啊，胡适先生给梅兰芳先生写了一系列的宣传文章啊，包括音乐家刘天华教授为梅兰芳先生要出访的演的那几个折子，很有意思，写下了五线谱。因为以前大家知道，不管是昆曲还是京剧，没有谱子，我们都是以字代腔的，也没有，就甚至都没有简谱，我们是公尺谱，那是那个 很古老的一种记谱方式。我们是有，我看到字我就会唱，不需要看谱子。但是你要到国外去，你要用一种世界的语言去交流，怎么办呢？那必须要有世界的方式。所以刘天华先生就好，他们那个这个徐兰元先生他们写了公尺谱，然后刘天华先生把它继承了五线谱，然后把这些东西就一块带到了美国，包括那个时候写了差不多六七万字的梅兰芳先生出访的宣传文字，用中英文对照的方式。这件事情是当时就是上个世纪二十年代啊距离现在已经很久远很久远了啊，一直到后来能够成功的出访，其实那次的出访大概也就是二十几个人吧，人并不多，精挑细选的剧目是能够最好的角度去表达传递中国戏曲艺术的这种剧目，非常有代表性。然后呢，齐物山先生还专门写了一个稿子，这稿子呢叫中国剧之组织，中国剧他没有写京剧，他说中国剧，京剧是能够代表中国剧，中国剧之组织啥意思，他写了八个板块，这八个板块包括唱白，就是演唱和念白，然后动作、衣服，我们戏曲行业叫行头，但是因为为了便于大家知道它叫衣服，然后盔帽、胡须，我们说染口，还有脸谱，还有切莫，切莫就是现在说的道具，然后还有音乐，这八个部分组成了中国剧之组织。然后就是其实是高度概括浓缩了梅兰芳代表的京剧艺术的表演体系，带出了中国，带到了美国，包括请了很好的画家把这些戏里面重要的造型用国画的方式把它画出来等等吧，诸如此类，就是我们现在能够想得到的将近一百年前的事情他们都做了。而且还有一个 很有意思的是，这个梅先生当时他们还做了一系列的文创周边，你今天想起来都就觉得，哎，老祖宗真的太有智慧了，就我们今天所有想到的人家都做了。这个文创周边啊，我跟大家 说里面包含什么啊，包括瓷器啊，烧了几十件瓷器，这个瓷器上面都画着梅兰芳的照片，并且有一只梅花，有一只兰花作为梅兰芳的标志，这就是 IP 嘛，对不对？然后还有什么呢，还有笔墨啊，代表中国文化的东西，然后这个笔墨上面也刻着梅兰芳的名字和相片，还有刺绣啊，也是有梅兰芳的名字跟他的这个图案，然后还有绘画，这个绘画呢是梅兰芳自己还亲自画了一百多张写意的这种花卉啊，就自己的东西，表示我们是中国人艺术家，非常有文化，很有修养。然后还有什么各种各样的扇子，梅兰芳自己画了一百多把扇子带出去，然后还有很多很多的相片，以前是相片嘛，那今天可能就是明信片或者是什么电子相册什么之类的啊，那个时候只有那个东西，印了五六千张梅兰芳的照片，这一系列东西通通可以代表梅兰芳这个 IP。 这边我们嘉宾可能稍微有一点卡顿，大家稍微等待一下，我们处理一下技术问题。现在好了，现在好了，对对对，断了一下，现在可以看到哈。
可以看到我刚刚就讲到这个，对对对，就是一系列的啊，能够代表梅先生本人和京剧标志的这些东西带出去，然后这件事情也为后来梅兰芳先生成为中国京剧的一张名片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那这段故事我想说什么呢，我觉得最好的京剧要做最好的推广。其实我们始终在讲这个话题，就是我们要推广什么，推广中国的传统文化，推广中国的文字，推广中国的戏剧表演，推广中国的精神等等。那京剧其实涵盖了很多很多这方面的东西，因此在今天我们希望有更多的年轻人，不仅仅是中国的年轻人，也希望全世界各地的年轻人都可以来了解中国。那么了解一个国家最好的方式就是了解这个文化的国家的文化啊。我这些年呢确实也做了一些当代化传播和普及的工作，也得到了很多收获，有我个人的收获，也有我们整个这个团队的收获。当然更让人开心的是我们看到了很多很多的年轻人可能因为我们的传播而走进了剧场，开始关注京剧，这个是一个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收获。我做这件事情的初衷呢，其实我是认为大部分的观众，今天的观众是需要被艺术导赏的。我们不能够假设台底下所有的人都是拉开大幕就懂得听京剧的，因为时代的关系，大家会觉得京剧有点陌生，而这个陌生来自于时间的距离。所以我们不能够说你不听戏你就是不对的。那他为什么不听戏呢？是因为没有人告诉他应该怎么来听戏吗？所以我基于这一点，我就想我们应该做大众的当代的京剧的传播跟普及。如果说200年前京剧的出现它是一个以俗文化为代表而开创了一个新的文化时代，那么今天京剧已经变成了大家心目当中一个亚文化的代表。但是今天它成了亚文化就有点危险，因为大雅的时候就有可能会被大俗的东西替代。所以我觉得京剧走到今天跟很多的传统文化一样，应该来到一个雅俗共赏的时代，我们应该拥抱这个时代，让更多人看到我们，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说的。谢谢。是实在太精彩了，非常非常感谢于老板，那个我们真的是受益匪浅，特别是那个梅兰芳老师将京剧这个带出国门的这个故事真的是哇，让我听得好震撼，觉得我觉得我们今天真的是应该就是借鉴一下就是以前人其实做的方式，因为他们其实也非常的新颖。好，那我们下面呢就是来有请汪跃进老师来给我们带来他的演讲，有请。好，谢谢这个主持人和这个牛津大学同学的邀请我想呢，我从这三个方面来讲今天的话题，但是咱们随便聊吧。我的话题的这个发端呢，是当时这个我觉得牛津大学的中国同学呢很有创意。他们呢给我们出了难题啊，给我们来了个卷子。然后我收到这个卷子，就是说要我回答这么一个问题，说中国传统文化的慢节奏能适应现代社会的快节奏吗？我觉得这个问题提得很有趣，很好的问题。但是我们是做老师的，也不能被学生拦住，所以我想我就把球呢就反抛给他们。我说，你们怎么就一言断定中国文化就是慢节奏呢？当然我当然也知道他们心里出现的这个画面呢，可能就是从这个中学课本来的，对吧？就是比如说鲁迅的这个三味书屋啊，那里面的秀才先生，对吧，穿着长衫品着功夫茶，然后呢在这个诗书里度方步，口中念念有词，四书五经里面的这个知乎宰也啊，可能他们这个是从这个得出的一个套板印象。但是我想有没有想过唐代的这个胡腾武啊，像包括像安禄山，这里面是用含羞木的一个我来代替一下，
安禄山那么是个很胖的一个大块头，居然有极具的胡同舞来跳这个那这个节奏不会慢，对吧？包括当时的这个马戏啊什么。所以呢也就是说传统也未必就是慢节奏。那么这个我想他们可能也许会反驳说，哎呀，这个安禄山啊以及这个胡同舞啊，这些都是西域来的这个舶来品，哎呀，算不算中华正宗？但是我也可以说，哎呀，那很多我们认为是中华正宗的东西呢，其实也都是中西文化交流的结果，比如说琵琶，比如说女子时尚的这个被帛啊，你就看到这个被帛，这个其实都是外来品啊。所以呢，借这个来开场呢，主要说一个简单的事实，也就是说不同人心目中呢有不同的文化传统。这个道理大概相对还比较容易接受。难以接受可能是一个另外一个悖论。这个悖论就是说文化传统 一方面它是靠集体记忆来承载延续的。但是呢这个集体记忆的程序过程呢又是一个遗忘的过程。就是很多东西同时被遗忘了。举个例子来说吧，就是这个1583年当时中国南方边境拒绝了一些这个耶稣会士的传教士，他们终于得到了这个入境的许可，然后他们进入中国揭开了这个近代这个中西文化交流的一个序幕。但当时中国的官员最感兴趣的其实是这个西方传教士带来的自明宗，我这儿找不到明代的，我只能用一个清代的来代替一下。然后无论是客人和东道主都认为就是这个这个技术，自明宗的技术，钟表技术是第一它是西方独创的，第二它西方是占有这个优势的。但是呢大家都忘记了，就是在六个世纪之前，其实这个当时的这个北宋的刑部尚书苏颂，在复制东汉张衡的这个水云移向台的过程呢完成了一个巨大的一个技术突破，他就是将这个水运啊把它转换为一个机械轴，然后呢将这个转换的过程减缓，让它可以持续运作，并能扣准这个天体运行。这个技术的发明在全世界的这个历史上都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一个突破，以至于这个西方史学家就说这是人类所完成的最伟大最智慧的发明之一。但是时过不久就全部被忘了，六个世纪之后没人能记起，然后大家都认为整个这一套机械的这个发明技术优势都在西方。所以呢这个得出一个什么教训呢，就是说我们如果要研究传统，可能首先要研究的是记忆的集体记忆的这个机制。更重要的是我觉得就是说什么原因导致了很多文化上的健忘症，我觉得这是我们可能最要关注的一个核心要点。那远了说远了，那么咱们说点这个眼前的当下的一些事儿。前几天呢我被这个我们当地的一个麻省剑桥的一个大学沙龙邀请去做主持一场演讲，这演讲人罗小鹏讲了一个议题很有意思，讲这个马上人对中国文化的深远影响。他用了一个核心概念叫 intersubjectivity， 有些人译为这个主体见性，但我后来想想呢，大概比较好的翻译应该是共享主体。这个概念出现于这个西方50年代，然后进入了社会科学领域。那90年代的西方学术界非常盛行，一直到现在方兴未艾我们哈佛
大学2015年就曾经开过专门研讨会，就谈研讨这个所谓的这个共享主体的问题。这概念什么意思呢？它就是现在流行的定义大概不下七八种。核心大意呢，就是说如果有两人或者更多的个体或群体进入同一个意识状态或情绪状态，共享那个状态，那这个状态呢就是共享主体。那这个概念使用在西方学术界已经流行了一段时间，可是据说在国内非常陌生。我当时一开始我将信将疑，我想不至于吧，后来前几天呢又跟来哈佛访学的一批国内顶尖的艺术史家我们聚会，我就顺便问了他们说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概念，他说哎呀没有听过。那我一下就更加感慨了，我说哎呀，尽管全球信息化了，这个东西方沟通看来也未必那么畅通，很多时候大家还是各自关着门关起门来自说自话。所以呢我想呢，我同时呢我也在想，就是说我们怎么跟我们的国内的同行解释这个概念呢？那么要打开这个话匣子呢，不免又要牵涉到这个概念最初的始作俑者，谁是原创者，一般呢大家你要去查 Wikipedia 什么，大家都会认为说这是法国哲学家一个叫 Jean Hippolyte 50年代提出的，然后呢它是一个基本上是一个西方的概念。但其实呢我可能要说，就是说这个东西呢其实在唐代是大行其道，当时一个佛教思想家叫法藏，他整理这个华严经的这个理论体系，就提炼出一种世界观叫地势蛛网。他的世界观简单说就这样，就是说世界大概可以理解为众多明珠，每一颗明珠与周边的明珠相互映照，你中有我，我中有你，世界便是在这种相互依存的交互呼应的这个结构状态中存在的，个体与整体也是如此的互摄，跟这个世界观相配置，当时五洲时期的这个活跃的这个多边贸易和商业活动，以及对海洋世界的这个宏大的一个想象，完全不同于这个在这个之前与之后的这个拘泥于内陆面朝黄土背朝天的那种农耕的世界观是很不一样的。那么这个法藏的这个地势蛛网的世界观当时影响非常大，遍及亚太地区，包括这个印尼的这个波罗波柱，其实都是这个思想的折射。但是我就不知道我们现在的年轻学生在想到传统的时候是不是还想到这样这个世界观，这个就不知道。而且呢题外话吧，就是说大家可能都知道禅宗，但是禅宗是从这个里面演化出来的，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幸的事，就是这个华严的这么一个博大的理论体系最后化解为禅宗，这当然是另外话题，这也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这个比较，有争议性，我们今天就不说这个事儿。但总而言之呢，我呢就是有一位研究区块链的朋友，然后呢我就跟他讲了华严的这个法藏的这个世界观，他就非常的震惊，他说哎呀，这个我们区块链理解世界的这个方式是非常像，有这个异曲同工之处。所以呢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用的这个西方的所谓时髦的概念叫 intersubjectivity， 其实它最早的始作俑者是法藏。但是这种这个认识呢你查这个 Wikipedia 是查不到的。最后呢我就想一下，说这个概念其实对我们研究艺术史呢很有用，是吧？就是最好的例子呢就是这个耿坚义的画的这个第二状态，1987年画的，他的这个主体的效应就比较暧昧，又像笑又叫叫应该说吧，就是这个创作的主体呢其实不是他一个人，就是他当时在浙江美院学习，偶然拍下了他这个河南同乡兼同学叫孙仁，当时叫孙保国，
的一个状态，然后他将这个原生的这个状态由照片拍下来，移模到架上绘画。这里的这个创作主体就是一个共享的主体，也就是它不能归结于一个模特原型或者一个画家人，而是两人的一个复合体。也就是说这个这两人也很有意思，这个耿坚义呢为人内向含蓄啊，这个孙仁呢外向奔放，所以两个人互相表述就构成了这么一个复合的一个维度啊，特别有意思。然后这个状态呢又某种意义上呢它对这个整个80年代的1000年轻人也可以说是一个集体的这个精神状态的一个肖像描摹。因为80年代随着改革开放，大家的这个对很多情绪性的东西比较敏感，然后会有一些很有趣的这个游戏之类的，比如说然后对笑做各种划分。然后呢由于这个社会变革巨大变革对年轻人冲击心理冲击很大，然后呢当时呢又加上当时跟这个世界文明的重新接轨与各种思想文化资源的这个接触呢，就形成了很多丰富表现自我情绪的一种语言。所以当时的这个落实到文学上，它就是一个对个体声音的一种营造和对复杂细微情绪状态的捕捉。我现在给你们看一段写的非常好，就是他这个是徐星的《无主题变奏曲》里面有一段，他说可有的时候想入非非，侥幸心理总是能站住你。比如说你在一个12月的3更10分流浪到张家口，如果那正是一个寒风能撕成碎片的夜晚，如果你在等待着一辆驶向温暖的火车，你用手软耳朵等等等等的，最后你是这个火车还是不来，你就想哎呀，你想不到火，你只是想侥幸的想哭，你就想哭吧，哭一场风就停了，火车就来了。可是你对着最后这句话特别描写的，就是你对着猪肝色的夜，裂开大嘴嚎啕一场。所以呢，当时的文学上营造这种声音这个从视觉效果上呢，他们就会有这么一个第二状态这种描摹然后最后呢，我们这个实验室呢正在做一个创意项目，就请了这个孙仁来做了给他做了面膜然后呢还做了一些录像，我想处理。然后呢，他们有的时候长得像豹，就是这样一种笑脸，它是有一个具有这个古希腊斯巴达的这种级别的这种体能的一个青壮中国的男性的笑脸，它代表一个正在兴起的中国的一个关键时刻的一个年轻人的一个笑。所以呢，这种共享主体这个概念呢，其实在80年代已经在实行，但是我们很遗憾的是这个概念对现在的中国理论界还是很陌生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在研究传统研究这个过程呢要意识到，就是我们经常是在做一个遗忘的文化这个遗忘的一个过程。好，我暂时说到这里。好，谢谢大家。非常感谢黄月经老师给我们的这个分享，就是真的还是让我们就是了解到了很多，就是包括我们现在对现代的文化交流，以及我们就是应该如何看待传统文化，就是和集体记忆这些事情有了一个更好的了解。那谢谢老师我们下面呢是欢迎Qiuniu老师来给我们带来他的分享。Hello， 大家晚上好，我是Qiuniu然后，各位老师好其实我听了老师们说了这么多东西之后，我觉得其实我没有什么能说的，没有那么经历的没有那么丰富的经历是吧？也没有说
那么多能讲的，我首先说我自己，我是一个吹笛子的，我本职是一个笛子箫演奏的这样一个人，平时录录音是吧，做一些影视剧配乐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然后既然今天呢我们的话题是聊这个是吧，文化价值和传统文化这一块，那我就说说我自己从传播上的这一点东西吧。怎么说呢，首先我想确立一个概念，就是我们的我所认为的传统文化，但是我不能这么说，我换一个词儿，就是只说我这个笛子吧，它也是咱们中国传统文化的一部分，对吧，这个竹笛这个乐器。我就只说说它好了。首先我认为一点就是刚刚于老板讲到的一点，就是我认为不能把它做成一个特别特别高的一个东西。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一旦做的那么高，就会在传播上产生非常大的困难。就这个东西一旦变得很高大上，就不接地气了，就会很麻烦，在我的认知中。因为我之前在上学的时候，包括后来从业，我发现很有意思的一个点，就是一个很小的圈子在转啊，一个很小的圈子在转，它的转法就是都是内部人，你我他他他，然后一直在转。然后但是其实这个推广就会给我们这个乐器啊，这个文化的推广带来一个很大的困难。我就想起我小的时候啊，我问我们老家叫二大爷，就是我爸爸的二哥，我二大爷跟我讲说，他们原来那个年纪的人都会吹笛子，甚至说邻居都会吹，但是现在我觉得这一点是完全做不到的，至少我邻居肯定不会吹，我们这一栋楼就我一个会的。其实这个问题是怎么产生的，我觉得其实更多的是一种传播上的怎么讲，这个词儿叫传播上的不便利了。这个不便利就是说它很高，很多人想碰又碰不到，不是说你在街上买一把笛子就能怎么样的是吧，你有老师学啊，或者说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你想真的进到那个圈子里，然后跟老师去学习，真的学到一个东西其实很难。我自己当年求学真的费了个死劲啊，实话实说。所以说我觉得这些其实都是给我们传播带来非常不利的一些事儿，都是一些非常不利的操作。那么我说我自己是吧，我们主持人之前跟我讲说，全能老师您如果不知道说什么就说你自己就好了。那我自己现在平时我做的事儿是什么，我会录一些这个比方说很流行的歌是吧，流行歌啊，你们也可以说蹭热度对吧，流行歌也好是吧，一些流行曲子也好，然后发到网上。这个时候其实会有一些朋友去听啊，青年的朋友或者说他们去听这个东西，听完之后他会跟我讲说啊，牛哥我特别喜欢听你吹笛子，然后我听你吹完笛子之后我也想学笛子了，我买了一只笛子。其实我这个时候特别开心，为什么呢，我不管他学不学是吧，至少他买了一只笛子。那他买了一只笛子之后，他就算不学，他没事拿在手里边摆弄摆弄玩一玩，他也会对这个东西有所了解。这个时候互联网那么方便，他可以去查对吧，他自然对我们这个东西有了解了。那么这个时候就是用我一个比较俗的话说，把带进坑里嘛，进来一个是一个是吧，你管他学不学，先让他知道带进来，这个东西才有发展。就我就特别喜欢用于老板举例，他刚刚讲到说京剧啊，包括戏种，我说我们这个笛子是吧，因为我过去也给京剧伴奏过是吧，我们多少还有点关联。如果说中国一半的人全吹笛子全唱京剧，我觉得完全不愁发展，一定不愁。我们再说少点三分之一啊，别说一半，我们三分之一一定不会愁这个发展的，而且只会星火燎原越来越多，呜呜的一下对吧。那怎么能做到这个，就是我说笛子来说，我做的就是把它的逼格降下来，我不想把它的逼格抬那么高。因为本身我们这个东西真的讲到历史的话，它也不是一个逼格很高的东西对吧，它本身就是从土地里来的，但是到后现在作为了一种艺术形态变得越来越高越来越高。那这个时候当它变得这么高的时候，那么我们可能说普通的百姓也好，或者这词儿我不会讲，就是大家是吧，想学这个乐器想了解它的时候，你怎么去碰嘛。就现在我如果想到我当年学习的时候，真的还是那句话，费了个死劲想找个老师，要死要活的怎么办，我爸妈全不是做这个的，我想搞这个都很费劲的，那怎么办。其实这个就是这个
抬高之后的问题。那么我觉得我现在是吧，我做我自己，我没事吹些歌是吧，有些朋友听，包括咱们主持人之前跟我聊天的时候，他说牛哥、我们听你东西，经常听你东西写作业，我不管你听我东西干啥是吧，但是你听了之后你对笛子就有了解了对吧，那你有了解了之后，你是不是有一天你就觉得说，哎，我买个笛子玩玩吧，那你是不是就进坑了嘛，你入坑了之后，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它已经在隐形的做了一个传播了呀。然后假如他有一个室友，他室友听完之后，哎，你这个挺有意思，我也买一个学学吧，反正又不贵，对吧，那又传播了呀，你这样推着推着就开了呀。你如果摆那么多，大家一看，哇，艺术，哇，这个好难啊，哇，这找哪个老师学啊，哇，不学了，那我觉得这很正常是吧。就像刚刚那个王老师说的那个快节奏慢节奏的事儿，我听了我觉得特别特别厉害。就当代社会本身节奏就很快是吧，我自己刷视频我都不会说看一个东西可能看时间很久就过去了，那你说指望人家一个就我们这些文化的东西，你指望人家去好好的沉淀去学怎么样，我觉得很难。我的思路就是先带进坑，进坑之后再聊后面的事儿。比方说我拿我自己这个笛子举个例子啊，我真的说我吹一个很传统的作品啊，比方说吹很传统作品，我随便吹两句啊，假如说我就吹这种，然后慢慢悠悠一首曲子六分钟啊，然后你可能听个开头，然后你可能就什么东西啊，就过去了。但如果说我吹一个你听过的歌，当下很流行的一种，比方说我之前给一些电视剧录的东西，比方说像那个当时枕上书是吧，三生三世那个剧当时特别火，然后好多人喜欢里面的配乐，然后给我平台发私信说啊，老师你这个配乐好好听，我们好喜欢，然后我们想学笛子，还有之前录的一些广播剧也好啊，或者其他的一些歌曲里面的间奏啊这些东西也好，但他这种就杜绝了这种刷过去。但是如果说他喜欢上这个乐器，他通过这个渠道喜欢上这个乐器，然后他觉得哎，那我学的时候不能光吹这些吧，那这个乐器还有什么东西啊，好，他找到这个我们过去的传统的作品的时候，他还是会去学的呀。那么无形中我觉得其实对这个乐器是推广了的，然后包括这个乐器其他的这个比较周边就互相联系的一些我们其他的传统的一些国乐也好啊，或者其他的戏曲也好，其实大家都是有联系的嘛，大家都会可能看看听戏的时候发现哦有个笛子在伴奏，当然可能他关注的是笛子，当然也有可能说知道笛子的戏迷们然后看听戏的时候，哎，这个笛子吹的也挺好的，就其实它是互相连带的，大家都是有联系的。我认为是这样的，非常粗浅的理解啊，非常粗浅的理解。回到最早的话题，说当代我们这些年轻人应该做什么，我不敢代表年轻人啊，我说我自己好了，就说我真的是在收到一些听众朋友的私信的时候，他说老师我听了你的演奏之后我喜欢上这个乐器，我去学了，我才真的感觉我给我的这个从事这么些年的专业做了一点微不足道的事儿啊，我是真的有这种感觉，我在这点上我很骄傲，就当他们给我发消息的时候我特别骄傲。然后我就说到那个前面那个，我还是觉得不应该把它变成一个很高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因为你一旦高了圈死了，那么就没人去学了。然后刚刚于老板讲的那个话的时候，我就特别我鼓掌，我说他说当然他那个词儿我不会讲啊，他那个太文化了，叫就是可能哑到极致之后被俗代替，大概是那个意思是吧，我不会说那个话，但是我觉得他说的特别对。我担心的不是被代替啊，我觉得这个东西想被代替还是挺难的，但是你就算不代替大伙都不玩这事儿也挺恶心的，你怎么传播呀，光靠那小撮人去干这个事儿，那你可能这一百年还在是吧，你再过一百年再过五百年怎么办是吧，可能过两天大家不知道这是干嘛的啊，挖出来一个啊，这是几百年前的一个乐器，也就到这儿了，我印一个图在教科书上就过去了是吧，你怎么办，你就死了呀。所以我说我这个主题更多的可能还是在传播上啊，在传播上说的这个，我认为还是要放下来，然后哎慢慢往前走，大家喜欢上之后带进坑里面，然后
他至于挖掘他自己深处的东西是怎么样的时候，我觉得这样才是一个良性的发展吧。我是这么想。啊，哎呦，我时间到了，谢谢大家。非常感谢乔牛老师的分享，特别有意思。的确就是说，而且非常感谢老师还吹了一段笛子给我们听，真的就是受益匪浅。那我们下面呢有请我们的王树老师带来演讲循环建造，有请。我演讲之前我先闲扯两句啊。那个其实刚才听那个囚牛吹那个笛子特别有感觉。因为我在杭州也有一个吹笛子的一个朋友叫杜如松，他最喜欢他吹的最好的我觉得就是他老师赵松亭先生的《鹧鸪飞》。我每一次见到杜如松拿着笛子我都会缠着他，我说你再给我吹一次《鹧鸪飞》吧。这个调子啊，只要一想起来，那种江南烟花三月清冷中都带着一种温暖，我每次听到我就有点想哭的那种感觉。所以我们说传统这个东西啊，就是你一定到了之后你心中一动，完了你眼睛有点湿润，完了你有点想哭，这个东西它死不了的啊。这是我刚才的一个感触啊。那刚才又听到这个汪老板说这个梅兰芳先生啊，我听了也挺有感触。因为这两天挺郁闷一件事，就是我自己有一张黑胶唱片，是里面录的有这个梅先生的《贵妃醉酒》，我就迷这个《贵妃醉酒》啊，这两天听的把这个唱片应给听坏了，我现在非常郁闷，没有办法再听了啊。所以这个我觉得，我说这些话什么意思呢？我觉得传统对我来说啊，它不是知识啊，它一定是你真的你自己生活当中的一个日常的一个经验啊。你只有是这样的话，我觉得传统的传播也好传承也好才有戏啊。我还是回过头来讲我的建筑吧啊，我就今天想讲一个小主题叫循环建造。因为我不太会用电脑，所以麻烦那个小范帮我放这个 PPT 啊，就放下一张。我是从80年代末开始就到杭州，待在杭州了。每次到国外去演讲，因为我每年很多次在国外的演讲，我都喜欢放地图，先让大家知道杭州在哪儿啊，它上海在哪儿。因为实际上这个中国人当然知道，但是那个外国的听众其实对中国的了解是非常的有限，能知道上海基本上都不知道杭州，极少人知道杭州的。对我来说这就另外的一个含义。其实刚才这个一开始的时候，这个许知远讲到了这个80年代这批人的这个状态，我觉得他说的基本上是我很有感触啊。当然我比他可能年龄稍微大一点，其实我们80年代的时候那种感觉是蛮分裂的啊。一方面那个面对着刚开放的这个世界，我们对传统其实带有某种愤怒的情绪，就觉得这个传统把我们全部给限制住了啊，所以门一打开就是这种拥抱世界啊，就是那种状态。另外一方面，其实80年代的时候的整个的社会状况，年轻人其实可出头的机会是不多的，所以那里面还有很多很挣扎的那种情绪在里面啊。我觉得那时候我也是很分裂的，一方面我看了大量的这种西方的书啊，另外一方面呢，其实我从小对这个传统的东西有兴趣啊。你比如说我从小这个喜欢这个中国的书法，我记得我在西安读中学的时候有一段时间着魔的一样，每个礼拜我要去一次碑林啊，就读碑啊，每个礼拜去，从家里走2个小时走到碑林，完了之后看2个小时3个小时，完了再走回去，就每个礼拜天都干这件事儿啊，就是有点像是一个有点痴魔状态的啊。所以这种双重的感觉对我来说是蛮纠结的。在杭州其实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就是我在80年代末的时候意识到，就是我们所追求的现代也好变革也好啊，那很重要的一个就是说我们变革了半天
我们目的是什么？就是我当时我对这个事儿我很有疑问啊，就是我用这些图片大家可以来体会，比如说杭州大家都知道是中国的叫天堂啊，上有天堂，下有苏杭嘛，啊，所以杭州是天堂。大家看一下这个天堂的照片啊，我每次在这个全世界演讲，我喜欢放这个照片。底下是张真实的图片，上面是这个宋代李松的啊一张西湖啊图卷啊。我每次放的时候，我说实际上上面这张图不只是画，它是非常真实的。就是说这个杭州这个城市，中国的城市的美学，整个城市是融化在自然之中的，就它不是很多房子很物质，它不是这样子的啊，这个城市是完全融化在自然当中的。我们今天如果讲绿水青山也好，讲生态也好，我们可以看到宋代的中国的这个首都是一个完全生态状态的这样的一个，而且它的这个建筑的美学发展到非常高度的精致的那样的一个状态，但是它仍然让它的建筑全部融化在自然之中啊。我们再放下面一张，小范放下面一张。OK。动不了了。是这张吗？可以现在可以看得清吗？还没看到，因为还是上面一张。哎。对，就这一张。OK。哎，这一张。好。这个我觉得就是我们每次我觉得讨论中国传统的时候啊，是不能够离开现实的。就是实际上我们发生了什么，我觉得这个这两年又是中国人谈传统谈的越来越多，实际上我们面对的这个状态，这个是西湖啊。我记得80年代末我在杭州听到的这个著名的一些专家们最雷人的议论，他们觉得西湖应该填掉啊，因为这么好的一块地应该全部造成高层建筑，成为一个新的市中心啊。这有的专家提的这个意见的专家现在都做了院士了啊。这个你可以看到这个中国人对这个自己的这个文化的这个态度，这个怎么能够一个文化发生如此大的变化。刚才这个许知远一开始提到这个林语堂先生，林语堂先生在这个上世纪初的文章里头说，他说中国人恐怕是这个世界上最慢的一种人，就是做什么事情中国人一定是世界上最慢的啊。我们现在中国人已经变成了世界上最快的一种人了啊，这个事情做快了之后来不及想，你就可以看到后果很严重啊，这个世界变化之剧烈。再放下一张。可以看清吗现在？还没变呢，我这个图电脑上还没有变化啊。这一张。我想的最多的还不是大家讲的那个高雅的中国的传统。我讲的是就是我们实际上曾经接触过的啊，比如像这个是杭州的市中心啊，其实一直到2000年之前大概都是这个状态。这是杭州的市中心，这个市中心这个状态应该是1000年大概都没有变过的，大概是这样一个状态的。这是我们曾经有过的啊，真实生活过的文化和传统，它不是知识，是我们真实生活过的。前面我刚才放了新的杭州市中心的那个状态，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反差有多大。所以有的时候你想象不到。我记得我有一个法国的一个哲学家说了一个话我印象深刻，大概是福柯说的。他说为什么所有的第三世界的国家的人民都痛恨自己的文化，这是个问题啊。所以你如果不痛恨自己的文化，你怎么能把它一个城全拆光了呢？而且不只是杭州一个城拆光了，全中国所有的城基本上都拆光了。这件事是你知道是一个多么巨大的一个变化啊，就是你如果不去仔细想的话，你不会想到的啊。我说的不光是传统，说我们那种高雅的，比如传统的建筑啊，优美的环境等等啊，我说的甚至就是我们大家曾经过的生活和日子啊，你的邻居。哪怕这朴素的这种民房，其实它都是生活史，它都是时间的积累，都是我们所有人的回忆，我们曾经生活过的地方，我们的那点情感。为什么我们能够轻易的放弃，整片的放弃，我们都不要了
我觉得这是个问题，而且这些东西都是真实的东西，这些真实的东西我们都不要了。所以我很担心，就是当我们谈传统、谈文化的时候，谈的不是真实的东西，谈的是某种，知识或者什么啊。所以可以看到我这两年其实做很多这方面的事，就是想办法怎么样能够让我们建筑这门学问、这门艺术，能让我教的这些学生们能够体会到一种完全不同的对建筑的这种体会。我刚才前面那张照片翻得太快了，其实就想说一件事情，在拆的这个民居的过程当中，我曾经碰到一栋房子，里面的砖头包含从唐代、宋代、唐宋元明清各代的砖头都有。也就中国的这个传统，它是一个很奇怪的，它变化、拆毁、重建，但是它是有连续性的，所以它里面有一个循环，它不是简单的放弃。我们朝下再看。而这一套东西呢，我们读书的时候，读建筑学的时候，我的老师从来没教过我。其实中国的建筑学很奇怪，所有的学校教的都是西洋建筑学，我们根本就没有中国建筑学的教育。中国建筑学只有在建筑史的课程里讲一下，设计课程里是完全没有的。我们再朝下看。你们看到我这是在废墟里给学生上课，我觉得废墟是一个很重要的教育。再朝下，小范再翻下一张。现在是调研这一页吗？还是还要继续？对，这张就是说明我们实际上，我觉得传统是你要去接触，你真实的去接触，你会发现它完全是一个另一个世界。它不只是中国的传统，其实中国的传统，我觉得最有意义的建筑的传统最有意义的，它是一个完全不同的，自然生态的体系。它跟现代工业的体系完全不一样，它不是一个新和旧的问题，它就是两种体系，两条完全不同的道路。再朝下看，所以我觉得真正要想发生变化的话，实际上还是要从真正的经验开始。这个是我2000年的，我觉得是我的转折点，就是我和我的太太和工匠们一起亲手夯了两道土墙，这个土墙不是说简单的把传统弄回来，是完全新的两道土墙，就它的整个的这种美学上的感觉，它已经不只是传统了。这也是我在这个传统中学到的一点体会。我们都以为这个是应该是秦朝和汉朝的技术，实际上这个技术在比如说在我们浙江到处都有，一直到清朝，一直到民国一直在用。中国的传统不是像历史那样简单断代的，说唐宋元明清，说秦汉就是用土的，后面就是用砖的，它不是这样子的。真实的现象要比我们原想的要复杂和丰富。再朝下就放吧。这个就是图片给大家看。这是我自己在干活。介绍朝下放。继续。所以我后来开始用这个回收的材料做建筑，是因为我觉得面对这种到处拆房子的这种现场，我觉得作为中国的建筑师，作为知识分子是不能无动于衷的。你不能没有反应，你可以愤怒，你可以思考，你可以有所行动，你不能没有反应。再朝下。这个是我们把这样的一种新的想法做到了一个很大的建筑里，30000平方米的一个大的博物馆里，就大家看一下就好了。这个博物馆很重要的处理的实际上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材料的多样性，也是一个时间的一种丰富性。因为这个是实际上是用，我一直在找一个办法，就是我们拆房子拆那么多，拆这房子的话各种材料都有，而且材料的规格特别多，用现代的工业体系是没有办法处理的。如果你要回收建造的话怎么做？我在宁波地区发现了一个传统的技术叫砸砖器，它就是能够把各种不同尺寸的东西砌在一起。我们把这个工艺用现代的技术提升之后做成新的大型的博物馆。这张照片在世界上是很有名了，很多建筑师都特别喜欢这张照片啊。这个我觉得是比较直观的，能够来表达我对传统和今天如何衔接如何传承变化的这样一个看法。再朝下。当然这个基本这个体系的话大概还可以用现代的工业体系勉强可以接受。我最后想放的一个例子是我在杭州
中国美术学院的象山校园里做的专家接待中心，这就是一个全新体系的。因为中国的传统的建筑实际上是以木结构为基础的一个体系，那么这个体系在今天还有没有生命？我觉得只是去研究传统有意义，但不太有用啊。我觉得对于今天的现实来说，一定要找到能够它在今天能够再次获得生命的办法啊。继续朝下放，这个是它的背景，就是杭州现在很现代了，对吧？再朝下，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城市实际上是很，其实是很复杂的啊。比如说这种传统现代，它还仍然是并存状态啊。最后就这些东西合在一起，这是我最新的想象，我用手画的这个草图啊。我这个计算机不太会用，我还是喜欢用铅笔作为工作的开始。继续啊，这是用电脑画的图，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好像很有传统，但它实际上不完全是。我们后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技术就是新的夯土技术，它也不是简单的传统，这是和法国著名的卡戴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实验室合作，我们在中国设立了第一个新的夯土实验室，是在一个完全科学的研究的状态下重新来研究夯土技术，最后我们做成了这个差不多10000平方米的专家的这个接待中心，你可以看到它和自然的这种完全融合的状态，这个木结构是全新的，很多人说它有点像唐代的，但是你直接找不到任何唐代的根据，你就是有唐代的感觉而已，但是它的技术是新的，是用很小的木料做的很大的跨度，这个其实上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中国的传统也是在变化的，我们这个元朝以前的这个木结构的料都是很大的，明清开始就是小料，为什么呢？因为生态危机没有材料了，没有那么多大的木头，所以中国的传统其实是一直在变化，它不是不变的，那么我们再朝下看啊，这个是一个我觉得很有点宋代感觉的一个角度，继续，这是最后的一张俯瞰啊，那个我们2013年做成这个大概当年建成应该是当时中国新木构新夯土都是最大规模的建筑，所以2016年这个世界上第一届这个新的生土建筑，发这个新生土建筑大奖啊，就他们这个法国他们组委会就请我做第一届的这个评委会主席啊，那是因为我们对这种新技术的探索确实当时做到了这个位置啊，我觉得关键是它的这个技术的推广，其实这个从观念上来说仍然是非常有难度的。做出这样大的一个新的夯土建筑，而且它和现代建筑的体系可以说是非常的不同啊！这一点我觉得，是我觉得传统有可能活在今天的一个方式。我就先说这么多。好的，谢谢王舒老师啊。那么我们下面呢，有请我的搭档范希林同学为大家主持一下这个嘉宾的圆桌讨论环节。好，谢谢吴云芝同学，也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的精彩分享。接下来我们将进入大家期待已久的圆桌讨论环节，但因为老师之前的个人演讲和分享实在是过于精彩了，所以我们的时间会非常的有限，我们在这里也要麻烦各位老师稍微控制一下自己的发言长度，我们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还可以进行更多的探讨，但今天的时间真的是比较有限。好，现在想先问一下一个问题，刚才老师们说的很多其实都是传承和推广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虽然比如说王树老师之类的也有提到一些创新的部分，但我在像于老板之前的访谈中会有提到过，现代的社会土壤好像已经不太适合京剧这样的传统文化开宗立派推陈出新了。我们知道唐有诗宋有词元有曲明清有小说，那在现代中华文脉还有没有可能在某种新的艺术形式上登上高峰呢？各位老师觉得对于中华文脉现在留给年轻人的只剩下传承这件事情了吗？我们想先邀请王佩瑜老师来作答，您作为余派老生的传承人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呢？首先我觉得京剧跟其他的戏曲的艺术形式是不会消亡的，它一定会用另外一种方式存在。那过去200年出现了一个京剧，
那再过去400年出现了一个昆曲，再往前倒出现了更古老的剧种，他们其实一直都在。那每一个阶段，每一个历史时期，戏剧表演、舞台艺术都会用它不同的面貌存在。那你问我说，今天的京剧，或者说未来100年的京剧会是什么样子，跟今天会不会有很大的差别？我觉得它一定会变，随着时代的推移，随着每个时代，它有自己的一个这个基本的属性，包括现在互联网，各种各样的这种智能化的东西，那对于大家要在舞台上在剧场里面观看表演这件事情，本来它就是变成一个奢侈品了，奢侈甚至小众甚至非常的高级，但它一定跟社会是同在的，跟这个时代是同在的。所以我觉得我们为什么要让京剧也好，传统的艺术和传统的表演活在今天，虽然他们是从过去来，那他应该是活在今天，而且也会走向未来。那未来到底会怎么样，一定是看我们今天如何去做。因为京剧艺术，我们的老祖宗在过去的100年当中创造了那样的辉煌，我不能说的太悲惨吧，至少说我们的很多的老前辈艺术大师真的是一代一代人呢，花了毕生的功夫、智慧、爱投入在这项事业当中，然后我们这个事业才能够有如此的繁荣。那当中因为很多客观和主观的原因，它有断层，这个文化有断层。那所幸的是，其实现在还是有很多很多的从业者继续在投入自己的智慧和爱。我觉得我是一个没有那么乐观的人，但是我愿意用积极的态度去面对我们所从事的这个行业。我想中国现在越来越好，所以随着我们的国力的提升，各方面的综合能力的提升，我们的文化一定会更好。吃饱了穿暖了，就得想跟文化有关系的事，所以不要着急。我觉得我们就应该做好自己的分内事，尽人事吧，听天命，会很好的。好，谢谢于老板的分享。那么接下来想请问一下徐志远老师，我在您之前的访谈中也感受到您是一个非常重视历史感的人，那您从一个比较大的这种历史观的角度上来看，觉得现在的中华文脉是处于一个怎样的状态呢？我最怕这种大问题了，我也回答不了。但是我自己感觉就是，我们生活在传统之中，但我们不是传统的俘虏。就每个人都有身上非常强的一种自由的意志和个体的意志，而且我觉得世界文化是有普遍性的，不是说我们过去有过京剧，或者我们吹笛子，或者我们写书画，我们新一代人就一定要干这些事情。他如果对你产生亲近感，你当然可以去发挥这一切，把它当代化。如果他没有对你没有亲近感，那你干嘛一定要这么在乎他这件事情呢？我印象很深，当年19世纪中叶的时候，我很喜欢那个美国作家 Ralph Emerson 嘛， Emerson 就在谈美国人要从英国文化的阴影中摆脱出来，不是要对英国的所有的一切、伦敦的一切亦步亦趋，要寻找美国人自己的声音，美国学者要找自己的声音。我觉得我们也一样，我觉得不是说传统回归了，我们就真的成为传统的俘虏。我为什么我觉得中国年轻人不可以成为 hip hop 的一个新的一个领导者呢？我们中国人从来不弹钢琴，钢琴成为了朗朗成为了这个时代弹钢琴最受欢迎的一个 pianist， 一个演奏者。我觉得一切都是充满了可能。我觉得如果中国文化，我们对自我是真正的一种信任的话，我觉得我们应该尝试各种各样的可能性。为什么我们在视觉艺术不产生新的可能性？我们为什么不在这种舞蹈、音乐各种方面都产生新的可能性？它当然我们要借助我们的传统，就是我们要诚实的面对我们的经验。就我们的经验不一定都是好的，我们经验中有很多很糟糕的东西。我觉得如果我们有这么大的一个人口基数，这么多
想去创造年轻人，但我觉得所有的创造前提是诚实，非常诚实的面对自己的传统，非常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困境，非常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局限性。当这一切，然后非常诚实的意识到他日文化的重要性和宝贵性，当这种诚实足够的时候，你会产生完全不同的可能性，我们会产生新的变形。就中国文化产生了非常多的变形，那秦代秦汉跟唐宋也很不一样了，唐宋跟明清又很不一样了。刚才那个王老师说的特别好，就是这个我们怎么分辨我们的传统，我们传统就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哪里有一个孤立的中国传统，从来都是全世界的一部分。我觉得我们应该有这种很强的包容性，同时有很强的诚实性，我觉得我们一定会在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产生新的可能性的。嗯，好，谢谢徐志远老师。接下来想请问一下汪俊岳老师，就您刚刚也提到了像胡旋舞啊之类的这种，是一个非常复，中华文化它其实是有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传统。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当今的世界，其实可能算是一个比唐代更加复杂的一个社会环境。那您觉得在这样子的一种交融之中，中华文脉未来会往什么样的方向上走呢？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其实呢，我非常赞同刚才徐老师说的，就是说这个里面首先要明确，就是说我们在认定说什么是中华文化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当中的很多想象是非常贫瘠的，也就是说很多东西其实是被我们因为遗忘的。我举个例子来说吧，就是说我们因为我这一辈子教艺术史，其实到最后的话，你突然想起来说，哎呀，我们讲这个艺术，这个是个概念，是个什么东西？突然发现我们其实接受的就是当时这个，十九世纪末二十世纪进入中国的这个西方的这个绘画、雕塑啊，整个这一套的这个体系。然后你其实想用这个体系来阐释中国的艺术的话，是非常有局限的，因为早期的艺术在这个我们大家现在大概至少可以这么说吧，就是说中国艺术非常繁盛的时候，大家对汉唐都还是比较钦佩的，这个然后更早当然比如说这个青铜时代等等。但早期艺术其实中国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是某种是一种生物工程加数码编码的一个这么一个复杂的复合体，所以它是数和这个生物工程的一些，就是他对身体的理解是不一样的。他当时的很多对世界的构造是以气进入一个来构造这个世界的图景，所以造成的一种就是他中国人一个就很早的时候就是非常超前的，就是不信任表层的东西，对艺术去完全是所谓的客观再现模仿现实这种不是太感兴趣，往往是要进入到某一种深层的结构，而且这个深层的结构的对深层结构的理解通常是会采用某些编码的手段来完成。那这个东西现在我们突然再回头去发现这个东西的时候，哎呦，这个太了不起了，这就不是数码艺术的这个前身嘛。就是那这种东西大家很少现在的学生会想象到说，哦，这是中国的艺术的正宗啊，大家不会这么想到还是书法啊什么等等等等，对吧？也就是说这个我们首先得知道，就是我们讲的这个传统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我想要往前发展的话，第一肯定是要摆脱这个，王树老师他们特别有经验了，就是说他们做建筑学最要洋气的就是那种表面符号的再现，对不对？中国文化元素这种再现，而是想到一些什么深层的这个层次上来。我想以后我们如果是想明白这件事情的话呢，可能就会有一些我们意想不到的东西出现。这个同样就是你为什么想日本他这个 manga 啊这些东西，他们过去也没有这个，对吧？然后他可以风行世界。这个又跟刚才这个徐老师讲的我也特别赞同，就是说这个这个时候参照一下美国这个一战以后的一些经验还是很有意思的。就是当时美国的跟我们的状态是很像，就他要想摆脱欧洲的影响，同时呢他又要想确立某种文化的自信心，
在这个时候他采用的策略是，他并不是说所以洋气的所以，他当时觉得说我就是拿所有世界的资源来重新整合，就是不要排拒任何的，我不要局限在欧洲，但是也不是说排拒欧洲，他就是说这个欧洲和东方的亚洲的这个怎么这些资源我来怎么整合，整合成来的东西那可能就是它是更主流的东西。所以我想这种教训，这种或者当中可以吸取一些有意义的东西。我想中国如果艺术啊文化要向前大步发展的话，肯定是要，我非常赞同徐老师刚才讲，不要有排拒心理，更加有包容的心理，而且是要这怎么在整合所有资源的这个基础上创造出新的东西，而不是简单的重复一些我们认定的所谓的传统，这个通常是很有局限的啊。嗯，谢谢王老师。接下来想请问一下囚牛老师，作为特别受年轻人喜爱的国风创作者，您觉得年轻人对中华文脉可以有创新性的贡献吗？或者说您下一步的打算是什么，如果您想在这条路上走得更远？我其实特别怕你问我问题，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其实我特别想跟你讲，你干脆换个问题吧，真的是。但是刚刚问题是未来的打算好了。没有没有，咱们这种论坛怎么可能讲我未来的打算，我未来的打算就是好好工作，没有打算，然后多多赚钱养家，这是我最真实的打算。但是说到我们今天的这个题目是吧，说我们年轻人可能在座跟这些老师们在一起，我应该是晚辈嘛，年纪最小的是吧，我们该做什么。其实我觉得我们该做什么这个问题，学一下王老师这个问题问得好。我们该做什么，其实我觉得我们什么都该做。为什么说呢，我们其实就刚刚你说我们要创新嘛，其实我觉得我们应该从我们自身的角度去创新，而不是把我们的本身祖宗留下的东西去创新。这个问题有点说回我自己了，就我原来吹笛子的时候是吧，我们当时我还在传统业内的时候，我们好多有些老师啊，有一些同学，他们很喜欢给一些传统作品搞创新，就是这个地方自己他认为要怎么样一下，那里要认为怎么样一下。就我跟他们在这一点啊，我的看法不太一样。就是说我们说我自己吹传统曲目的时候，我认为这个东西你要吹的跟前辈一样。为什么这么说呢，传承你要跟他一样就好，你要创新玩自己的创新，你不要去改前辈的东西，你拿人家的东西你改个旋律，或者说你随便给做一个手法，然后你说啊，我创新了，你这叫耍流氓，不叫创新。你如果要创新，你就用你自己的东西去做。比方说我前几天写了个曲子啊，当然还没发，叫长城啊，就是一个结合了一些现代配器的一个国乐器的一个小合奏曲，我这个也不叫创新，我只是说我写个曲子大家一起玩一玩，然后如果有喜欢听的朋友你们可以听着去做作业是吧，也很方便啊，这是真心话。我还是回到刚刚那个话题，说我们如果要创新，就是我们要承担的责任，如果要创新就要我们自己的东西去创新。就我们虽然说我们做国乐啊，我吹笛子或者怎么样，我们要创新也是我们自己去写东西，用这个东西然后坚持整个的一个脉络去创新，而不能说你把之前老师的东西说，我们有个曲子叫比方说五梆子是吧，是中国第一代竹笛大师冯子存先生啊，他的一个独奏作品，他最早其实就是一个农民是吧，所以说回到上面我发言的时候，我说竹笛这个乐器本身就是从土地里面来的，也然后我们去演奏这个作品的时候，那你如果把它吹得很现代，这里拐个弯是吧，那儿抹一下，然后那个地方加一个什么什么东西，你吹得个流行歌一样，真的我觉得不太合适吧。你把人家老师的东西拿过来，然后你说我创新了，不合理，这就是流氓。所以说我们要做的就是传承前辈们的东西啊。这个传承的意思，我理解的传承就是你学就要学得像，学好，不要说你学个不伦不类，然后你说这是我自己创新的，你这就是流氓对吧。然后我们自己该做的是什么，一边传承一边创新。如果你不创新的话，你这个东西一定是推不下去的，无论它是高的还是低的。就我只懂笛子是吧，我就拿我这笛子为例，能看得见哈，这笛子这有六个孔啊，这个直孔是六个孔，我得离近点哈。其实你能看得见
这下边这两个孔离的是近的啊，这两个孔离的是近的，这是个半音，这是一个全音，这两个是远的。但你知道竹笛最早的时候是平均孔，它六个孔一边远，最早戏曲之前也被用平均孔笛，它是均孔笛，六孔是一边远的，不是这样的。这其实是在制作上它也是一种进步，也是一种创新。当然这也是我说这创新其实有点耍流氓了，因为这是之前前辈的创新，不是我们这代人的创新。那我们这代人该如何创新，其实就是我们该做的事儿。无论是你从旋律写作上，还是从配器上，还是从你整个对这个乐器的理解上啊，是怎么样，无论是怎么去做，或者说融入更多流行元素，就像我说的，我给你换个包装，套个衣服是吧，我写首歌，找一个歌手唱，我中间塞30分钟的笛子 solo， 你也管不着我对吧，但是大家就觉得好听就好了呀。那你其实就是一种，你说这创新，我这个我觉得也不能叫创新，就是至少是换个路子让大家喜欢嘛，更多的是。然后有点跑题啊，说回我们自己，说年轻这代的责任，我觉得我们首要一个责任是吧，先把前辈的东西学好。当然我说的是从业者是吧，不能指望平时学的朋友们说上来就你怎么样怎么样，因为他老师他都找不着，我小时候也找不着对吧，这个也是个需要解决的问题。我们一点点说，你老师找不着你怎么传承是不是，所以说你先拿着个乐器是吧，然后你有一天你真的学上道了，你再把这个东西哎这个传承下来。所谓的传承就是前辈那个曲子什么样，它长什么样，你就怎么吹怎么学就好了。然后创新是我们该干的事儿，你不要老拿前辈的东西去创新啊，我是这个观点。就我又想 Q 一下于老板，我特别喜欢 Q 他。刚刚我看我群里面他们说我一直在 Q 于老板，他刚刚说到那个公尺谱，我就觉得那个就特别好，不是哆来咪发嗦拉西，也不是五线谱，看着就会唱对吧，他不写哆来咪发嗦拉西，你只要照着他拿那个谱子你就知道该哪儿怎么唱哪儿怎么。古琴谱也是这样的，就是在哪儿挑一下，在哪儿抹一下，在哪儿怎么样一下。当然我只是看过谱子，我不会弹古琴，我只是说这个意思。这就是一种传承，这个东西就像我们说老师，我的老师啊，我说中国一个笛子名家陈文喜先生啊，他是我的老师，还有魏显忠老师啊，他们都是我的老师。他们当时给我讲课的时候，我老师65岁老先生是吧，我管他叫老头是吧，65岁老头给我示范，他都吹不动了，年纪大了。完了他就，我说你歇会儿吧，你别这样了。他说不行，我必须要给你示范。他说他的老师就是我的师爷，就是给他那么示范的，他也得这样示范给我。他就是原话，我光说你怎么能明白呢，我不给你示范你怎么能做得跟我一样呢。我觉得说的很对啊，传统曲目他不是吗，他说来你这抹一下，我怎么知道在哪儿抹呀，我理解完不对怎么办。我老师就这点就我就受他影响还是挺深的，就是你学就要传统的，你学的要学的像，创新你就自己创新。我们当代年轻人继承传统，继承传统，学好前辈的东西，学就要学的像，千万别瞎搞。然后创新就我们自己针对当代自己的东西再去创新，结合这个乐器。好，我回答完毕，不知道大家是否满意。老师真的特别的精彩。接下来想问一下王树老师，我们刚刚已经听到您在这个建筑界有很多比较结合所谓的创新和传统的一些作品，那我们还是想听一听，就是您是怎么看待要平衡创新和传统两样东西这样子一个观点。我一方面是主张，就是你如果喜欢传统的话，你需要真正深入的了解，而且一定至少要上手一门东西，就是因为传统实际上都是某种技艺，你一定得上手，比如说你写字儿、吹笛子、画画，或者说当木匠，你一定得上手，不上手传统没有意义，那就是知识。中国的这个东西它是一定要上手的啊，这是我觉得是我第一个体会。第二个体会呢，我觉得我也很赞同刚才这个许知远说的，其实是需要你有一个很开阔的一个，在今天这个世界有个很开阔的一个意识啊。我记得我在80年代，我当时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体会，我觉得我反差拉的还是比较大的。一方面我对中国的传统有兴趣，整天在宿舍里拿着这个国画书法的这个画册啊，整天在那儿看，完了还在那儿点评，完了当时的同学们基本上就说这是个神经病，因为那个时候大家都在读西洋的书，完了之后这个神经病整天拿着中国的画册在那儿看啊，这个是很反常的一个
一个行为啊。另外一方面呢，其实我从这个小学开始，文革开始，我就读了大量的西方翻译文学，啊，我实际上是脑子里是生活在一个完全西方文学的世界里的。你可以看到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反差。所以后来我曾经看过有一个法国50年代有一个文化部长叫马尔罗啊，他还是一个法国共产党员。我觉得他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说法，他叫世界的博物馆。什么意思呢？他说这今天这个世界啊已经非常开放了，交流非常频繁。实际上你如果想对自己国家的文化有深入的了解，你一定需要对其他的国家的文化有深入的了解，而且你对其他的国家文化了解的越深入，你可能反过来对自己国家的文化就会有更多的认识。我当时印象很深的一个例子，比如说这个，我当时在从中学的时候，我读了大量的巴尔扎克，啊，巴尔扎克的小说大家都知道是这个写实主义或者现实主义文学代表啊，就是这个写实传统很代表的，啊，我当时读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体会就是巴尔扎克的小说里的每一章的前面那几页我就不看的，啊，因为那是个神经病的一个写法，就是他写一个房间进去，这个房间哎呀是多高什么尺寸，墙上贴的什么墙纸，顶上是什么装饰，完了有多少件家具，每一件家具上摆着什么东西，事无巨细，他把它全部要写一遍，而且这个一般的前面大概都有3-4页4-5页之长，你是读不下去的。写完这个之后他才开始说故事，啊，我们那个时候都是读小说看故事，所以这几页我就一扫就过，完了就开始看故事。等到我80年代末的时候，那时候接触到像法国的这种评论家，像罗兰巴特，就他重新讨论巴尔扎克，这个对我启发就非常大。因为实际上这个巴尔扎克的那几页其实是被罗兰巴特一评价之后，就是你对法国的那个传统的认识就发生变化了，啊，就他这个写实的巴尔扎克其实有完全另外一面，就是他是一个怎么讲，一个恋物癖也好，就是他是一个不是那么简单可以描述的一个作家，啊，那个感觉被罗兰巴特再一阐释，你突然有一种很现代的这种怎么讲，超级唯物主义的那样的一种新的意识就会产生，啊，我当时这个对我印象非常。刚才这个谈到这个于老板的这个京剧啊，我印象我前两天我也非常有体会，我正好这个唱片里头有这个梅兰芳先生，完了这个荀慧生先生，程砚秋，尚小云四个先生的唱段，我仔细的听，每一个人仔细的听，我听到最后我耳朵里响起的是斯特拉文斯基的东西出来了。哎呀，那个基本上就极度接近现代音乐，就是你看你从用哪个角度去进去啊？就我觉得我们今天重新讨论传统，其实没有办法像想象中好像以前说的那种传承，啊，其实不是的啊。我觉得应该有更开放的这种方式，它会让这个传统会，哎呀，你觉得会有意思。啊，我梅先生，我想再举一个梅先生的例子。梅先生曾经说过一个事情，我特别感兴趣。他就说这个京剧啊，原来它跟建筑特别有关系。京剧的这个舞台4根柱子，背后一个帘儿，两个门，它是有一个固定尺寸的。所以京剧上去之后，每一个角色的这个动作，他在上台上走几步，其实都有严格的规定。从民国的时候开始，让京剧演员上话剧舞台演京剧。就出问题了，因为他这个台比传统的台大，这京剧演员一出台按规定走那两步走不到台中间，走完了怎么办呢？啊，就不得不把原来那两步反复走，完了之后走到中间去，特别别扭。也就是说他实际上传统的中国的这个戏剧他和建筑有这个关系，而我想到的是另一层。哎，我说这个不是一超级行为艺术吗？就是建筑和戏剧啊，它能发生这样的一个关系啊，它完全是可以直接就让我想象的是一个非常现代的一个艺术的一个空间的一个行为啊，所以我觉得我们实际上已经生活在一个完全不同的时代了，啊，这是我的一个很深入的一个体会。从最后说到建筑上，
因为建筑的话，我们一般都说中国的传统建筑，完了说中国的现代建筑，这是非常中国式的说法。实际上，比如说我经常带一些外国的这个朋友啊，在中国旅行啊，或者看中国的建筑，尤其是看中国的传统的建筑，因为他们没有中国的传统和现代的概念，他们看到的就是建筑，不一样的建筑。完了之后，全木结构、生态材料、全装配饰，而且中国的房子实际上可以造得非常快。你知道唐代的长安，宇文恺主持唐长安只用了8个月就建成了唐长安，就它不是一个简单的那什么一个慢文化。中国的有些东西是匪夷所思。那么这样的一个体系，它和现代的这个体系最大的区别就在于，它是一个从自然材料过来的，不能够完全量化的一个自然体系，但是它是一个可数字化的体系。刚才这个汪老师，我也很赞同。其实中国的文化里有这么一条线索，中国的大木匠是不画图的，但是他们在木头上画一种特殊的1:1的计算的东西，很奇怪的。小木匠是不知道的，只有大木匠知道这个图不是1:100、1:1000或者1:50的，特别牛，它是1:1的图纸。我们知道现代的世界，全世界的建筑学院啊，也都在兴这个什么1:1的建造啊，这些啊，你可以看到中国的传统体系里面这一套方法，超级牛，这真的是超级牛的一套方法，而且是能够让普通的人都可能掌握的一套方法啊。所以这个我也是觉得我们对自己的传统的了解远远不够啊，就是其实你真的是了解到一定的这个深度啊，你会有体会。还有一个，一定是要有足够开放的脑筋，完了就会有不同的体会啊，这是我的一点感受。真的非常感谢各位老师的精彩分享，也非常想跟各位老师继续探讨，但现在国内时间已经非常晚了，所以辛苦各位老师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和大家分享自己的见解。也相信在这次论坛之后，大家对中华文脉的传承和传播都有了更多的了解。感谢各位老师和观众对牛津中国论坛的支持。是的，然后最后的话，谢谢最后的宣传一下，就是，王叔老师，你等我去杭州找你去喝酒啊。好的，好的。两位这个女同学辛苦了。谢谢，让吴同学把之后的那个广告打完，咱们就结束了。就是我们文化板块呢，虽然到此结束，但是我们的论坛将在后面几天里面呢继续进行。明天的19:30到21:00将会是我们的女性主义板块，诚邀大家与包括那个复旦大学历史学教授陈燕老师在内的嘉宾们一起来了解如何那个认识中国的女性主义。明天的21:10到22:45将会是我们的内卷研讨会板块，牛津大学社会人类学教授向彪老师将会同其他嘉宾一起带领大家讨论后浪之下越来越卷的喧嚣。那欢迎大家继续锁定我们的中国牛津论坛，咱们明天再见，谢谢大家。打板。
Thank you.